忍气吞声，可不像是你的风格呀。我需要钱，在我没有找到更好收入的工作之前，能忍则忍，这叫识时务者，选择性忍耐。哇，这是你给你自己做的？嗯。嚯，一个大男人。 活得比女人还精致哦！活得像你这么写意的女人也不多呀。嗯，好吃。到你夸我了啊！为什么那么需要钱呀？为了给我和我妹租一房子，又不想过太寒酸。 你这在生活的长线上委屈自己，不如忍一时的人情冷暖。而且，丽丽周现在这个情绪吧，我也是能理解的。你明明是一个很善良的人，非要把自己装成一副怼天怼地的样子。这就善良了，你要求也不高啊。分人。预算多少？什么？房租啊？嗯。 5000吧，最多8000。你们这个干什么？把我那房子租给你吧，月租5000。你那房子随随便便都能租10000多啊，在我这儿搞慈善呢。再说了，租给我你住哪儿？你还有别的房吗？我住奶奶那儿，反正她不是走回来。那你为什么？ 这么便宜租给我？想追你？那不应该再大方点免费吗？那多瞧不起你！也是哦。你要不敢租，那就算了，不勉强。成交，5000啊！你大男人说话算话，我今天晚上就搬过去。 还以为你能还个价呢。嗯，你不吃了吗？啊，应该都齐了。我就不明白了，怎么就不能让搬家公司的人帮个忙？钱我都付完了。 我讨厌陌生人到我们家来。少来！我上次给你送苏荣的时候，你不就让我进来了吗？房东大人，我切换一下和您相处的模式。哼，赶紧收拾吧，回头把这些箱子都弄出去。那个，我想再跟你确认一下，你为什么把这个房子这么便宜就租给我？缺钱。 我还不起房贷，需要有人帮我分担一下。押1付1，把钱转到我微信上。你这么现实，我就安心了。嗯，我做好了通心粉，在冰箱里头。如果你饿了的话呢，就用微波炉加热一下。这是主厨家的租客福利。 冒昧的问一句，如果你在家的话，也会这么精致的摆盘吗？这是对食物的尊重。没看出来啊，你这么自恋呢。 我在看我的摆盘，拍出来好不好看？就算你是房东，你也不能说来就来吧。你这样让我这样一个单身女子，非常没有安全感。我给你发过微信的，楠楠家里来了客人。
恐怕今天晚上我要睡在这儿。还带这样的？你房子租给我的时候没有说有偶尔同居这个附加条件哦。我按天退给你钱。这是钱的问题吗？是人身安全的问题。只要你控制住自己，我们两个都安全。你在找什么？饿死了，吃你包泡面。我们家怎么可能会有那种玩意儿？去休息吧。口水擦一擦，如果控制不住自己的话就直说。小看谁呢？我温柔雪这些年战绩辉煌，但是我从来不在任何一个男人家里过夜，更不可能跟谁同居。所以呢，这就充分的证明了我能搬到你这儿来呢，是完全把你当成了一个哥们，早就掐灭了男女关系的小火苗。是这个意思。冒昧的问你一句，你和丁慧乔，你如果想继续这个话题，或者是要当和事佬的话，就可以先不说了。越和你相处啊，越觉得你跟个孩子似的，就知道跟身边的人好，一旦出了你的那个安全范围，你都没有耐心去负责。我倒是想负责，人家也得需要啊。那就是你负责的方式不对。哎，要不然你拿我试试手。嗯，滚。哇，这也太香了吧。白主厨，你今天折腾那么久，辛苦你了。没事。那个中间饭放的那么急，没吃好吧？要不一块去吃饭。哎，快快快！我好不容易打着车了，快走快走快走走！人家话没说完呢。哦，你们有约啊？那不打扰了，明天见。明天见。啊，再见再见。说好的车呢？你再磨蹭晚一点就能叫到车了。好歹人家蜜叶还管顿饭吃。嗯，别嗯了，去呀，来得及。吃醋啊？哼，我吃饺子都不蘸醋，我完全是因为人好、善良、仗义，我在救你，害怕你受到伤害。谁会伤害我？米娅那样的姑娘，你是搞不定的，说不定个两三天就把你给甩了。到时候你心里难过，在家里喝酒发酒疯，不还得我照顾你？看来你挺未雨绸缪的。是呀，像你这样钢铁直男的心眼儿，哼，让人家耍个三回，说不定你还觉得自己。
考虑一下吧。不好意思，白主厨，这车二手的，那前面那座坏了，错座。啊。哎，对了，白主厨，你住哪儿？你不是送过他吗？哦哦，你们住一块儿。确切的说，我是他房东，我住他楼下，但偶尔也会上去住一下。试试吧。看来白主厨是实力雄厚呀，在这么个地段上自己住一套还租给别人一套，真的是钱多烧的。我就是觉得租房挺好的，对吧，雪？你懂吗？我懂，我那是公司给的。不要钱，这房子是人这一辈子的安全感，总比把这钱花在这些奢侈品上要理智吧。房子跟家是两个概念呀，一个男人怎么能用房子给女人安全？你说的特别有道理，是吧？但是白给的为什么不要？你问问哪个女人，你白给的一套房她不乐意的？但凡有点责任感的男人，都应该为自己的女人和未来的家庭提供安全感，让自己的女人居无定所，人前再怎么风光，你说这个能不能吃啊？还是能当床睡？哎，我给你提个建议哈，你可以换一辆房车，还省这房产税呢。但据说好像15年还是20年也得报废。都快到家了，还臊着个脸呢。人家好心送咱们回来，你有什么不高兴的？上车就跟人杠，要不是一开始你别上车。是他先挑衅我的，我要不是看你冷，我才不收人家小恩小惠呢。以后甭坐他那车，抠抠搜搜。太憋屈。哎，那你为啥不买一辆大车呢？你这么大个坐在里边肯定不憋屈。瞧不起谁呢？我不爱开车，怕浪费时间。穷就说穷，浪费时间。哟，这大姐谁啊？哎呦，阿姨，不好意思啊，我刚才说话的语气不太好，但是我没有想到您这么年轻、漂亮、优雅，居然是他的妈妈。谢谢你这么误会我。哎，我一会儿还要飞，给我弄点吃的。你想吃什么？我看冰箱里有什么。我冰箱里都看过了，没有我爱吃的。出去给我买块牛排。这都几点了，我上哪儿给你弄牛排去？你一个主厨竟然问我这个问题，自己想办法解决。去。行。那边冷。啊。谢谢你，阿姨。谢谢你。你是我儿子的女朋友？不是，我是他的租客。租客？啊。他说他还房贷的压力有点大，我的租金刚好能帮他分担一些，我也正好想要租个房子。如果是的话，我会很坦白的告诉您的。我们俩都这么大的人了，谈个恋爱也没有什么不好意思的。冒昧的问一下，你是做什么工作的？啊，我是一个综艺节目的撰稿人。全职？算兼职吧。收入怎么样？还行，够花。一个月到底多少？2-3万吧。名下有财产吗？没有，
存款呢？也没有。谈过多少男朋友？怎么，还问出点小脾气来了？阿姨，您不用这么审视我。我除了养我自己，还得养我妈，养我妹。我真的是一穷二白，什么都没有。年纪也不小了，也没有什么忍气吞声的好教养。我真没想跟您儿子怎么样，所以您不用拿儿媳妇的标准来看待我。如果你跟向文在一起组成一个家庭，我觉得挺合适。对不起啊，刚才我问了一些听起来不太礼貌的问题，其实我是想把你的状况跟我的儿子做一个匹配。那您能得出我跟您儿子挺合适这个结论，我也挺意外的。无论是你的工作状态、财务情况、原生家庭以及情感经历，这一切要素加起来看，你好像并不像有一个稳定的人生状态。而我的儿子，他过于稳定的大男子主义行为，恰巧能给你依靠。而你的直率和自洽，反过来又巧妙地制住他。我以前是做社会学研究的，那些复杂的数据模型和深奥的理论我就不跟你说了。总而言之，如果你们俩长期处于这样的状态，就可以铸就一个美满的家庭。可是我们俩谁都没有说有结婚这个意思，真的就是供求关系而已。这个房子是我儿子全款买下来的，他完全不需要租金来供房贷。他之所以这么做是喜欢你，但是也不好意思承认。看你的反应，你心里应该是明白的。以你的脾气，既然接受了，就说明你不讨厌我儿子。这样的话，为什么不试一试？啊！您真的不等白向文回来了？我是吃了饭过来的，就是准备洗个澡，换身衣服。我都没指望能见到他，把他支出去，我是故意的。女人之间聊天，旁边处个男人都不方便。那好吧。我是个单亲妈妈，她到现在都没见过她的爸爸。可能她从小看我一个人带她太辛苦了，所以处处逞强，想当个男子汉。其实他是个被拔苗助长的孩子，所以如果有什么让你不高兴的，希望你能理解他。当然，如果哪一天他做了真的让你觉得过不去的事儿，也别忍他。人与人之间的分离是注定的，迟早而已，何必勉强。真羡慕您活得那么通透。我们是一类人，谁也不用羡慕谁。走了，来。阿姨您慢走啊。妈，不吃了，麻烦你，我去送一下我妈。阿姨一路平安。再见啊。妈，你把我侄子什么意思？他没惹你不高兴吧？我好久没有跟同性聊得这么高兴了。还真的假的？你们都聊了些什么呢？聊了些什么？不关你的事儿。你既然喜欢他，恋爱该谈就谈，婚该结就结。你个大男人，做起事情来这么扭扭捏捏的。他说我喜欢他，他要是这么直白倒好了，偏偏也是个揣着明白装糊涂的姑娘。
你主动点，别觉得猜来猜去那是情趣，爱就是爱，别到时候让人猜累了，你就没这机会了。我才不在他那儿旁盯着呢。好像你们刚刚认识的时候，是你先给人家捧钉子的吧？这姑娘看起来就跟个小钢炮似的，其实她心里特别没有安全感，所以主动点，该给她拿主意的时候就大胆的拿，只要别太过越界，她会感激你的。电梯来了。发现了，骗子，还跟我说你要还房贷，哼！反正之前咱们俩住的也挺愉快的啊，之后我就不去楠楠那儿住了。这样的话，你还能帮我洗洗衣服，我做的饭也用不着总剩下，剩了怪可惜的。你说阿姨这么一个理智又前卫的女性，会有你这么一个话也不会说还大男子主义的儿子呢？可是主厨，你看我来了这么久你都没有看我一眼，我真的觉得好没面子。我需要专心做菜。嗯，我们白主厨一向都是这么高冷的，不过最近喜欢他这款的女观众越来越多了。是啊，他谁不喜欢暖男呢，是吧？你看，就家里天天摆着一个这样又帅又会做饭的男主人，真的是想想都很来劲。不过，我个人觉得，其实男人在做饭的这方面，只要做做样子，偶尔散发一下个人魅力就好。嗯，因为没有人会指望他们能有长性，能够在那种特别需要细致啊、需要耐心的领域搞出什么名堂来，所以。就像你看，平时我们大家说的，记忆中最深的味道是什么？妈妈的味道，对不对？对，就很少有人会说爸爸的味道。而且，我个人觉得，就爸爸的味道很多都是汗臭味、烟味之类的。其实，在很多事情上，女人比男人更加有韧劲儿，而且更加愿意去花心思去做那些事情，是不是？嗯。关于这一点，我倒是有不同的看法。嗯。你好，姐。镜头推上去，在很多特别需要耐心的专业领域里面，佼佼者大多还是男性，不仅仅是厨师，还有化妆师、造型师、服装设计师、医生等等高精尖的技术人员。针对社会研究显示，老板好听啊，别多嘴。女性随着年龄不断的增长，你啊，会越来越难对一件事情专心。尤其是那些脱离了职场的女性，比如说家庭主妇，她们会把更多的注意力还有精力分散在生活的琐事当中，很难高度集中的研究一件事情，所以就更难在一个领域里面有着卓越的持续发展。主厨那番言论要播出去了，不会被一些女观众 diss 吧？不 diss 哪来的收视率啊？你不是想超过莉莉秀吗？哎，干嘛？雪儿，我听说你的白主厨今天可闯祸了呀。走。白主厨，咱们私下热一点没什么，节目啊还是收敛一点。别被有心人利用，对你一点都不好。
你到底说什么了？我说我喜欢你。哎，我没跟你开玩笑啊，他们为什么那么紧张？是他们想多了。白向文，你是不是缺心眼儿啊？一档综艺节目而已，非得跟嘉宾较劲。他轻视男性，至少是一部分男性。那你这样反驳，人家会认为你轻视女性，而且会群起而攻之。我没觉得有那么严重，我只是实话实说。再说了，有研究数据做支撑，又不是我一个人瞎掰出来的。谁管你那些研究数据啊？你嘴里说出来的话就是你的观点。我还不是一个什么绝对的女权主义者，我听了也觉得很不舒服呀。现代女性正以超强的速度和强度在崛起，像你这样的大男子主义还抱着一种莫名其妙的优越感一叶障目，总有一个女人会好好收拾你的。我特别渴望有一个强悍的女人把我给收了，可惜啊，难逢对手，趁热。哎，不知道生理期不能喝凉的呀，爱惜点自己。你怎么知道我生理期啊？笑什么呀？吃饭呀？我在琢磨，别人家小两口是不是也就这样了、啊？每天一起上下班，洗洗衣服，做做饭，没事的时候再斗两句嘴，干脆咱们俩都别去录节目了，没日没夜的，饭都吃不踏实。站着说话不腰疼，我不录节目靠什么养活我自己？关于节目中的言论，主持人莉莉周随后在自己的社交媒体上发文澄清，她所说的观点全都来自于一周莉莉秀刚刚进组的一位撰稿人的手笔，并非她本人意愿。莉莉周对此深表歉意，原本啊只是想多给新人一些锻炼的机会，也因为时间紧张并没有认真审读稿件便匆忙登场，没想到新人的想法竟然如此偏激。那这位新进组的撰稿人他究竟是谁呢？相信大家对于他也都不陌生了。前一阵呢，他的一则视频在社交媒体上引发了广泛的关注和传播。让我们一起再来重温一下。我一不破坏别人的家庭，二不讲价。你要去找莉莉周吗？对啊，你拦不住了的。我没想拦你，我陪你一起去。哎，你们找谁啊？陈天野。你们最好给他打电话，让他来接你。啊，我们约好的。不好意思，我们没有收到通知，最好打个电话。你不认识我了吗？我来接他们的，放他们进来吧。哎，好嘞，米娅老师，太开心了。三楼会议室。谁会在乎温如雪呀、啊？他写的那些东西哪里值那么多钱呀、啊？是我抬举他，他才能有这份工作。而且。如果说牺牲掉他就能保住我的节目，他应该感觉到荣幸才对。怎么了？你敢做不敢当啊？你不是说你自己不怕天不怕地，敢怼世间万物吗？这么点事儿你就怕了？一篇稿子你推给我，我之前给你写了那么多期，你要不要一起拿出来说说呢？你这是在威胁我吗？我用得着威胁你吗？你撒了一个多么容易被拆穿的谎啊！你觉得会有人愿意相信你的话吗？就算你拿出所有之前给我发过的稿件记录，那又怎么样啊？只要我不承认，那就是你借势诬陷。而且，署了我的名的就是我的作品，我说哪个是你写的，你就只能认哪个，这就是话语权。偏偏你没有。更何况，你之前在观众心里是什么样的形象，你自己难道心里不清楚吗？如果大家忘了，那看了今天的节目就又会想起来。
你说他们会相信谁？你忘了你当初是怎么来求我的？你说你江郎才尽了，你求我帮帮你，对吗？我那么相信你，那么支持你，别人用高薪用署名权，我都一直站在你身边。少跟我玩什么苦肉计，是我要用你，你才能有这个机会。你先回去，这件事我来处。算我瞎了眼，一直在你身后当影子。接下来你自己看着办吧，老娘不干了。刚好，省得我开除你。播出去了吗？必须的。谢谢你给我提供了这么好的素材，我走，离开。热闹的事儿，你居然不叫上我们，太不仗义了。你什么时候跟米娅说好的？他安排的。老白，你不是这种人吧？近墨者黑。承让承让，青出于蓝胜于蓝。所以你们两个现在是？哎呀，我又失业了。你们哪位好心人可以给我介绍一个既轻松又能赚钱的工作？嗯，别打岔，说重点。你们现在什么关系啊？电话。哦，谢谢。喂，妈。燕儿，你赶紧走，能走多远走多远。怎么了？出什么事儿了吗？王八五他们家看了新闻，要带我一起去找你。我不在什么影视公司工作了，我辞职了。他们家哪管这些呀？明天一大早的机票已经买好了，说是这回无论如何要找到你，给你带回来。哎呀，人情债太难了，你赶紧走吧。王庆元，王八五就是王庆元，因为他是1985年8月5号8点5分生的。说重点，他跟我姐小的时候就订过娃娃亲了，而且呢，在我姐上大学之前，他们就按照我们那边的方式办过订婚仪式了。我们家条件不好，爸妈离婚之后吧，他们家确实给了我们不少接济。我姐上大学的学费啊、生活费什么的，确实是他们家出的，所以就想着呢，让我姐出来见见世面，毕了业之后回去跟他结婚。但是我姐后来不是决定不回去了吗？他们家就一直不依不饶的。那不简单，他们要是不甘心要钱的话，咱们就两倍三倍的还回去不是得了吗？就是啊，我爸也说了，能用钱解决的问题就不是问题。欠给他们家的每一分钱我姐早就还清了，还是双倍的呢。问题是他们家要的不是钱，就是想让我姐嫁过去。都什么年代了还有这种破事儿啊。所以啊，我跟我姐才都不愿意回去的。他就找不到别的媳妇了，非缠着你姐不放啊。死心眼儿呗，自己认定了就不管别人的想法，比我还重。姐，惹不起咱还躲不起吗？大不了咱一起走呗，反正我也不想学漫画。就是啊，温如雪，还是躲起来吧，也没有更好的办法了。再说了，毕竟你订过婚，别让人觉得你忘恩负义。哎，这么躲下去也不是办法啊。你说这个王八五要是闹到了影视公司，一旦被莉莉周利用了，那雪儿只会更难堪。要不然报警吧。报警有用的话早就报警了，而且他们家也没做什么能让警察管的事儿。别看我姐平时混不吝的样子，其实面对这王八五的时候还是于心不忍的。他这个人呢，长得是挺憨厚的，确实让人不忍心。对啊，但凡他要是再混蛋一点，这事儿也就好办了。我倒是有一个办法可以彻底解决这件事情。
就得看你姐姐能不能豁得出去了。几点才飞机啊？起飞了，三个小时也要落地吧？那还来得及，证件都带齐了。这有用吗？要相信法律的力量。你呢，是因为人好，特别仗义，抱着帮我解决问题的态度，而不是真的想结婚吧？是的。后在心态上有没有什么变化？又不是真的结婚，那有什么变化？我只是在想，像戴西西这种姑娘，怎么会那么在意这几页纸呢？那是一种保护。要是保护的话，就应该没有离婚这一说啊。是另外一种保护。所以说。我自己可以保护我自己，完全不需要这两个小笨蛋。把你厉害的。那王八五这事儿看来是没在保护范围之内，是吧？咱们假设结婚挺来劲的。那个老年家，帮我拿一下。什么？什么呀？这是？打开。帮我戴一下，演戏演全套。行了，你扶好方向盘，好好开车。不对呀，昨天晚上咱俩才决定来做这事儿的。你那什么时候买的？今天早上我妈公司的人送过来的。你妈公司？阿姨不是个学者吗？以前是，现在是个商人，就是个卖首饰。这个牌子是你妈妈公司的。哇，这踩着狗屎了吗？这是，你是个富二代呀、你见过给人当司机的富二代吗？低调，低调的富二代。那阿姨也知道我们领结婚证的事儿了？当然知道了，要不然怎么会让人把戒指送过来？你家有兄弟姐妹吗？你是独子。您这什么意思？大富二代，太棒了！尺寸还挺合适，准备好了吗？走。放松点儿，有个新娘子的样子，别一看就是来骗人的。我就奇了怪了，我见谁都不紧张，就见他们家人特别紧张。
有我呢。你有点职业道德啊，别趁机占便宜。是他吗？小燕儿，小燕儿，你这，你来接我。燕儿，这位是谁呀？不是你谁呀？回答一下你刚才那问题啊，我是温如雪的合法丈夫。嗯，谁知道你这是真的假的？上面盖的戳那是国家盖的，你要不服去打听打听。哎，这证就算是真的，可是呢，这证明显的是今天刚刚领的呀，你们是故意的吧？我说啊，你千万别随便领一个人来糊弄我们，好吧？阿姨，您看看我，您觉得我像是那种随便去民政局领个证到这儿来糊弄您的人吗？你狂什么呀？你有什么本事啊？对不起，真没什么本事。就您坐这地儿，这屋子，整栋楼，是我妈妈的。你上哪钱跟我说事儿？穆小燕，你得有点良心啊！你说说，一直以来我们全家人对你怎么样啊？直到现在都没嫌弃你啊！今天你是攀上了高枝了，就想抛弃我们家庆元啊？你要知道，庆元是你最先定下来的丈夫啊，是吧？哎，这件事情我们家早就和你们都说清楚了，婚约也都解了的。解什么解啊？你们家说解就解了啊？我们家还不同意呢。你们家这是过河拆桥啊！啊，难为我们庆元，这痴情一片，苦苦等了你这么多年，你们说甩就甩了啊？我可告诉你，没有事情这么轻松的。哎，咱们那规定啊，这订了婚，你们就是两口子了。你现在又结婚，那就是重婚罪。是啊，苏燕儿，你想想，你这是犯了重婚罪呀。叔叔阿姨，我都这么大了，你们还想吓唬我呢？当年你们就是拿我外公病重冲喜可以救他的命来逼我订的这个婚，对吧？当然，我依然很感谢那些年你们对我们家的帮助。该还的钱我早就加倍的还给你们了，人情债再难还，这些年你们无论怎么闹，我们都忍着，也还得差不多了吧。而且，结婚了都有权利离婚，何况是一个订婚，我怎么就不能取消婚约呢？话说回来，阿姨，你不觉得继续这么下去，耽误的是庆元吗？所以我希望心平气和的，今天这件事情，我们能不能就算彻底结束了？结束？这是感情，这怎么结束啊？这不是踩脚刹车就能停的。你给我们家还那些钱，我们家都没动，都留着呢，就等着结婚一笔还给你。之前啊，你们怎么胡搅蛮缠，我管不着。但是呢，现在这个家里头有我这个男人主事儿了，再想胡闹，恐怕不行了。不是你要干嘛吧？啊，你要干嘛？我能干嘛呀？来，你们进来一下。都来了哈，给你们介绍一下，这几位呢
是专门给你们请的律师，有什么不甘心的，尽管找他们，但是不能再打扰我们家温如雪了。你吓唬谁呢？我们家就请不起律师了，是不是妈？是不是？看看隔壁楼盘去。哎，你干嘛去？哎，你去哪儿啊？哎，金总，哎，小亮，你躲开，请跟我说。小伙子，嗯，真是太谢谢你了，这次真的希望到头了。阿姨，交给我处理吧。好，这楼这是你们家的？有瞎编的。你要到楼上房间用餐吗？不用了，里边那些人啊，好吃好喝的照顾着，完了事儿赶紧送吧。好，明白。哎，下面那条江是你家的不？就那一小段。吹牛吧你，小亚。你现在住在这里吗？啊，我在影视公司录节目，离这儿比较近，所以我就先住在这儿了。我的那个房子我就给几个朋友住了。你要是想看的话，吃完饭，我带您过去看看。燕儿，妈知道你其实根本就没有什么自己的房子，你过的也没有你跟我说的那么好。你这个孩子，妈还不了解吗？你从小就是跟家里报喜不报忧的，你现在这叫逞强，知道吗？我呢？是怕你为难，所以一直也就这么假装信着。妈，你太过分了！你假装信着，那弄得我好尴尬。那您到上海来跟我住吧，真的。我虽然确实没有像跟您描述的那样过得那么好，但是我照顾您是没有问题的。我不想让你回去了，老王家。回去还不定怎么说咱们。说什么？他们能说什么？你又没错。妈得回去，不然显得咱们心虚，不敢面对他们。再说了，你奶奶那儿，妈偶尔还是要过去帮着照顾的。哎呀，您可真行，人家都娶了新媳妇儿了，有您什么事儿啊？姑娘，人各有志。妈呀，只要看见你和你妹妹能够远离那个地方，你们两个能够生活得好，我就安心了。我想起来了，要不要把小杨叫过来？小杨在澳洲呢，都快睡觉了，叫他干嘛呀？哦，我的意思是说，要不要视频一下？你妹妹前两天跟我联系啊，然后你看，哎，给我发来的照片。还说去了悉尼歌剧院看演出了，挺好挺好，水平不错。你怎么又过来了？您能做饭去吗？妈呀，这辈子就这样了，所以我所有的希望都放在你们姐妹两个身上。你呢，这么多年除了要管好自己，还照顾我。啊，去奶奶那儿休息吧。我不累。我出去一趟啊。
大晚上的，你去哪儿啊？我去见一下王八五。他又为难你了？没有，我约的他。不是好不容易摆平的，你又招惹他干嘛呢？这个王八五吧，真的是个好人。我以前不敢见他，是我心虚，我老觉得我欠了他什么，不知道怎么面对他。既然您老人家帮我开了个头，这个尾还得我自己来收。我陪你去。不用，我自己去就行。但如果你不累的话，我想请你帮个忙。上海的时候，我就在这儿发传单，卖对面那栋楼。每天下班以后呢，我就在附近的超市买个打折的包子或者是盒饭，就坐在这儿吃完，然后坐最后一班公交车，回到我租的那个像鸽子笼一样的地方。听起来是不是很惨啊？当然我自己一点没觉得，我不想回到我们那个地方了，我只要能留在这儿，看什么我都不觉得苦，因为我喜欢上海，我会觉得这个地方时时刻刻充满了希望。我原本打算的用自己这些年挣的那些钱，就在上海买个房，咱俩都在上海过日子，我也舍不得你回去吃苦。你喜欢上海吗？喜欢，挺好。上海，上海大，上海好多楼，好多大的高的楼，好多车，好多人，就有点憋的。其实咱老家好。真的，咱老家好，咱老家那大草原，跟绿缎子似的，而且那天就跟一大蓝碗似的扣下来，好多那云在大坨大坨的白云就站在碗边上、碗顶上，那风一吹过来，各种颜色的绿一浪一浪的就滚过去。你找一坡往上一站，这一边是牛，那边一群羊，风一拍过来。一股羊骚味儿，心里敞亮。那个，你那个，对你好吗？我也不知道以你的标准，什么叫好。我觉得挺好。我跟他在一块儿，心里挺安静的。我之前交过好多男朋友，好，一两只手肯定数不过来的。不用那么惊讶，真的。但是我没有一个觉得能够长久相处，直到遇到白向文。这面啊，是他做的。他其实挺厉害的，他是那个
他是那种，就是世界各地的五星级酒店都想请他过去当主厨的那种很厉害的厨师。他会做很多既复杂又好看又好吃的东西。我呢，还就好他这口面。每天不管多晚我回到家，都有这么一碗热乎乎的汤面在等着我。哎，这算不算对我好啊？这当然算好嘛，这肯定算好。这面，而且他这面做的也不错。也奇怪了，好多在我自己这儿都不太能过得去的事儿吧，他都能轻描淡写的就接受了，而且他总能安慰到我。所以跟他在一起，我第一次觉得我可以带着我的过去和现在，做一个完整的自己。嗨，其实我也知道咱俩不是一条路上的人。你看咱俩穿的衣裳，就他就过不到一块儿。这幸亏没进一个门。可是你也知道，咱老家的人，七大姑八大姨，二舅妈呀，叔叔大爷，见着我整天就在那问：“媳妇儿什么时候回来呀？你什么时候接媳妇儿过门啊？你什么时候从上海把她接回来啊？”我心里那个气，我结婚关你什么事？不过我心里也就在那发狠，我一定要把我媳妇儿从上海接回来，我一定在老家风风光光办个大婚礼。我心里其实压得慌，满脑子想的都是怎么把你从上海骗也好，还是接也好，给弄回来。我就没想幸福这档子事儿。哎，你说，你早点弄碗面，把我拽到河边来，就把话都说清楚了，都说开了。你说我也不，你说是吧？真是。那我那会儿没找着给我做面的人呢。再说了，你怕我，你觉得我不怕你啊？我很怕见你啊。我一见你，我就莫名其妙觉得不知道哪儿来的内疚感，然后又烦你，又觉得跟你说话说不明白，对你又弹琴。没结这个婚，我今天也没这底气。这婚结得好，像给牛扎草，这一扎刀下去，咔嚓，咱俩这个干净了，干脆了，利索。不过你那姓白的那个白，行，是个爷们儿，能把你娶了不简单。哎，有功夫回老家，你把他带上，我跟他喝一桶。不过他上海人，你知道上海男人喝酒吧？就那个那么小的小瓶啤酒，还一醉方休，喝半天还那么，真省酒。哎，你说他要是到了咱们老家，我这口白的没喝完，他就出在桌子底下去了。王胖子，我小时候怎么没发现你嘴还挺损的呢？哈，不是，那真省酒。话也说回来了，这一到晚上了，他就算出了门，你这当老娘们你在家里面你也不操心也不担心，不是吗？好事。明儿我回了，打今儿起我是你哥。那小王八蛋要敢欺负你，就告诉他，我拿着抽牛的鞭子来找他。走了。回头告诉你这位本哥，酒钱我出，
让他有多大本事使出来，让他见识见识我们上海男人的酒量。哎，你不吹牛能不能死了？你看他那坨儿底里仨，酒量也是你仨，能不能不要自取其辱啊？回家吧。不都说了你不来的吗？我一个人在家害怕。那你之前这30多年怎么活过来的？走吧。哦，妈，你把身份证给我一下。哦，给你坐会儿啊，我先把行李脱了。好，我去问。没事儿，你让他去，他独立惯了，从小就是这样，喜欢什么事情都自己来做。正好，阿姨和你聊聊。哎，行，你坐。我知道，你是为了帮我们家忙才和我女儿结婚的。即便是这样，我也要谢谢你。那件事一直是我的一块心病，小燕也是。尽管她后来改了名字，也有了上海户口，可是我知道，她心里的某一个地方一直困在我们那里，无法自由。托你的福，以后他可以心安理得的去追求他自己想要的生活。虽然阿姨希望你们的婚姻是真实的，但是如果你们要是选择离婚的话，我也能够理解。我希望你能幸福。阿姨，我知道没经过您的允许，结婚这事儿确实挺唐突的。但是如果您愿意的话，我会对雪儿负责到底。愿意，我当然愿意啊。当然，也要看我女儿她自己的决定。如果她选择和你在一起，我会郑重的把她托付给你。心里苦，以后要好好保护他，不要让他再受任何伤害。走了啊，早点休息，别熬夜。我妈跟你说什么了？让咱们俩好好过日子。哎呀，早知道这招管用的话，我何必等到今天呢？跟别人你敢冒这险吗？跟你我也不是太敢。什么时候去把婚离了？先这么着吧，反正你不是说就那么几张纸也代表不了什么，等回头你真的找到想嫁的了，我再让位给他。万一我一直没找着呢？那就这么凑合着吧。你对咱们度蜜月有什么好的想法没有？度什么蜜月呀？又不是真的结婚。足以以假乱真，我们感情基础不差，手续也一样不少。神经病。这什么意思？这个呢是我的乌托邦，等我失去斗志的时候，我准备到这里等死。所以需要鼓励的时候，我就会把它翻出来看看，告诉自己，没有什么大不了的，至少还有一个美好的下场。我走了，拜拜。你好乖呀。
你知道吗？因为那个视频直播，丽丽周现在已经被公司解了约，所以丽丽秀呢也暂停播了。我们这些工作人员呢就放假，成了无业游民。但是你看怎么样？我这个造型是不是挺适合的？所以你今天叫我出来是带着你的狗跟我耍帅的，对吗？一方面吧。不过这另一方面啊，我是来当说客的。程天野现在不想放弃这个节目，到处想办法，到处找主持人主持，可是谁愿意接这个烂摊子呀？所以我来找你啊，是想请你可怜可怜他，也可怜可怜我们这些工作人员呀。我们一致认为你才是最适合顶替掉丽丽周成为主持人的一把好手。哎，哪怕就先录两期，救救场，别让这个节目死绝了，至少还能帮程天野拖延点喘息的时间，觉得行不行？你这么笑，我就特别特别害怕。哎，但是今天你要是不答应我，这一个大老爷们儿加上这只狗，就赖上。走吧。我不。你不、嗯？你不是要让我跟你到公司去打仗吗？你同意了。你今天就算不来找我，我也会去找程天野的。这个主持人，我要当。现在怎么样？给点意见啊！啊！原来这个稿子我不能用。如果想让我来救场呢，得按我的观点来，我说爽了为标准。还有，既然是救场，说够了我就会立马走人。你抓紧时间找备选，不要指着我一直扛在这里。没问题。开始吧，朋友们。整篇稿子只有第六页的一个观点有用。再来一个啊！好的，再来。哇哦！哎，这个表情不错。眼神，眼神看前面。哎，对，来看，眼神看前面啊，感觉自己很美。这个肩膀啊。外旋向后打开，哎，微笑，这叫上上提。嗯，我走的是丧风，丧什么丧？你知不知道，你站在这个舞台上啊，一举一动，哎，不要晃，小动作首先是不能有的。那些以为随便的什么谈吐啊、举止啊，你以为真的随意的吗？那个叫专业的松弛，那都是练出来的。哎呀，你别叨叨了，我知道你是想把我培养成这种气质。哎，有气质，对。所以。别不好意思拒绝，反正那些好意思麻烦你的人也不是什么好人。之前我的朋友孩子在过节的时候给我寄了一张明信片，上面写了一句话，错误的决定造就了精彩的故事。看，一个孩子都明白的道理，我们在纠结什么呢？其实人们不是害怕失去，只是害怕失去以后没有更好的替代。别害怕，更好的我来了。当然我可不是谁的替代品，毕竟节目组已经为了我把名字改成了吃瓜大会。既然是会，这里就不是我一个人的舞台。你心里有没有对老板的不服？有没有？你心里有没有对情侣的不满？来吧，把你的故事说出来吧，我在这里和我节目组的小伙伴等你来会。哎，这个特别好，哎，对，特别好，让他鼓掌。这个节目新名字你想的？站着，我们玉柱交不成功。新名字还没定呢，预祝一下，就让他先这么封着吧。必须成功。